挑战随机水域钓随机目标鱼，是否能挑战成功？先来抽取地区，停，郯城县李庄镇，再来抽取目标鱼，停，3条鲤鱼，好久没钓鲤鱼了，走，出发。听当地钓友说，这个位置他钓到过鲤鱼，走去碰碰运气。墩儿墩儿，嘿嘿，兄弟们，到了哦！看这大水面，今天这位置漂亮了哦。哎，舒服哦，这地方下车就能钓，不用来回搬运了哦。不过风有点大，手指下周围拉。要想鱼上岸哦，就拿粮食换。来，方块饼，走你！今天用的是6.3米柳鱼531。好，我们先挂上麦粒哦，扔进去，咱们直接靠鲤鱼。为啥呢？因为豪弟今天走得太匆忙了，忘记吃早饭，这马上也中午了，咱不能只喂鱼哦，咱也得喂自己，好吧？抛出今天保护的一杆，先把做饭的位置清理出来。OK， 来，兄弟们，看，这是我祖传的电锅，简单冲洗干净。加入大米，加水淘洗干净，搅拌均匀，倒出淘米水，一会儿开饵料，拿出工具铲，把香肠切片，放入电锅。我用的是正浩德尔户外电源，天冷钓鱼也能吃热饭。我这电锅用1度电，刚好够我吃一顿。接下来给鱼也做一份，加淘米水，搅拌均匀。天冷，多反省一会儿。哇塞，兄弟们，好香啊！再有一会儿，差不多就可以吃了哦。水深在5米，加点拉丝粉，油打成团，挤掉空气。翻车。OK， 兄弟们，太难了哦。来，看这饵料状态还可以哦。来吧，再抛出今天保护的一杆，走你！来了，上鱼哦！哇，这啥鱼？这口给的我还以为是大鱼呢。麦穗鱼，我真服了呀！今天第一尾，怎么说？入盆！哇，抽了10多竿，一口没有。来，给你一竿，爱吃不吃？你不吃，我吃。开饭，兄弟们！哇，香了哦！来，第一口，兄弟们先吃。好，我吃。不行啊，兄弟们，咱们整点味道哦。好，鱼不吃，我吃。你还别说，这味道嘎一下就上来了。这一顿吃的舒服哦，来，不要浪费，毕竟啊有饵料的味道。来冲一冲，兄弟们，来干杯！美味啊！